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本节课我们学习的是钢笔工具。钢笔工具的使用、绘制遮罩、添加、删除顶点、转换顶点、蒙版羽化以及连续贝塞尔曲线。好，在上节课当中我们讲到，在画遮罩的时候呢，我们有两种方式，对吧？第一种方式呢是用矩形工具去绘制，那么第二种方式呢就是用钢笔工具来绘制了。好，我们用快捷键 G 调出钢笔工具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注意了，跟上节课在结尾的时候讲的一样啊，如果你想要在某一个图层上去绘制遮罩的话呢，一定要记得选中这个图层，否则呢，你画出来的呢就是一个，你看，形状。OK， 好，那么我们来讲一下钢笔工具的使用。好，首先我们在这个深红色的固态层上来做练习，鼠标左键点一下以后，你会发现这个时候呢出现了一个正方形的点，我们上节课讲过，这一个点是被选中的点，对吧？好，那么在点第二个点的时候呢，它就形成了一条直的路径。好，那么如果我们想画曲线怎么办呢？鼠标点住以后呢，不要松手，给它拉出来一条贝塞尔曲线。你看，在拉出曲线以后呢，我们可以不要着急着去画下一个点，我们可以先通过调整这个两个小手柄呢，来调整我们曲线的曲度。好，你看啊，当我调整左边这个小手柄的时候，你看把它拉长或者是拉短，可以调整你的弧度，对不对？调整它的方向呢，可以调整你曲线的这个贝塞尔曲线的方向。好，当你按住 Alt 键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可以单独的调整某一边单边的这个小手柄。这个呢是我们使用钢笔工具绘制曲线以及调整曲线的方法。好了，那么我们接着往下画。好，那在我往下画的时候，比方说我现在呢要画一个这样的形状。好，那么我呢就回头再去调一下上一个曲线这里。好，你看到现在呢就变成了一个这种形状，对吧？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样的形状啊，随便画的，随手画的。好，我们把它调回来。好，再回来，再往下画，继续调整。好，再画。你看，当我现在需要它形成一个闭合的遮罩的时候，注意了，在我们用钢笔工具绘制路径遮罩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它是否闭合了。如果你看你没有点到起始跟末尾在同一个点上的时候呢，那么你这个遮罩呢是永远都不会闭合的。你看，它只是一条路径而已，没有产生遮罩的作用。好，那么我想让它产生遮罩的作用呢，注意看，必须首尾相连。你看，当我最后一笔在第一笔起始的点上点下去的时候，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完成了一个遮罩。好，它是带透明通道的，看到了没有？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怎样去修改我们的遮罩。当我们绘制完一个遮罩以后，它肯定会有各种的不完美，那么我们需要对里面的这些点呢去进行一个调整。那么如果有用过 PS 的同学的话呢，就大概知道这个是怎么用的。那么 AE 的话，我个人认为会比 PS 的调整方法要更加的简单智能一些。那么你不用去换工具，我们直接在这里去拖就可以了。比方说你看这样子可以更改我们的点所在的位置。好，然后呢，比方说我想删掉这个多余的点呢，我只需要选中它，当它变成实心的方形的时候呢，选择 Delete 或者退格键，都可以进行遮罩的删除。那么我想加点呢，也很简单，你看，当我在没有点的这条路径上放上我的钢笔工具的时候呢，它就自动的有了一个小加号。这个时候呢，它就自动的切换为添加顶点的工具了。好，我点下这个点呢，它就自动的为我添加了一个顶点。好，那么 OK， 那么看到这个顶点呢，它是一个直角，对吧？那我呢，想让它变成曲线的顶点该怎么办？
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需要讲到转换顶点工具。OK， 好，那么我们回到这里来啊，看到我们钢笔工具实际上它也有一个下拉小菜单，你看这里有个小三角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我们长摁工具，不要撒手，这个时候呢就展开了这个隐藏的小菜单，里面呢有添加顶点、删除顶点以及转换顶点和蒙版羽化工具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我们刚才讲过添加顶点，当然你也可以用添加顶点工具，快键是用 G 来进行切换啊。好，那么刚才我们讲过怎样添加顶点了，直接添就行了，对不对？那么当然这边也有一个添加顶点工具，你也可以用啊。删除顶点我们刚刚也讲过了，对吧？这边也可以选删除顶点工具，你看你的钢笔旁边出现了一个减号，我们直接点一下它就删掉了，你看。好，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啊，这个叫做转换顶点工具。好，我们选择转换顶点工具以后呢，它就可以将你的直角的点呢变成曲线的点，你看，或者将曲线的点变成直角的点。好，都是很方便。最后这个呢叫做蒙版羽化工具。好，当我们选择了蒙版羽化工具以后，好，这个跟我们上一节课我们 打开这个蒙版的设置啊，在这里边呢，我们找到的这个蒙版羽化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我们找到的这个蒙版羽化呢，它只能够 OK， 我点开透明背景，我们来观察一下啊，它只能够，比方说有两种方式，第一种方式呢是全方位的进行一个这个羽化，第二种方式呢是单边羽化。对吧？好，那么比方说我现在呢只想羽化这一边该怎么办？是不是？所以我们这时候呢就要用到羽化蒙版工具了，快捷键是 G 切换啊 G 切换。好，那么比方说我现在只要羽化这个边，那么我呢在这里呢点上一个，你看加号点，在这里呢点上一个加号点，好，提起来，看见没？它就仅仅帮你羽化了这一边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抠像的时候呢，用钢笔工具抠像的时候呢，并不需要对它整体呢去进行一个羽化，可能我只需要对某一小块或者是某一条边进行羽化，那么用这种方式呢就非常的智能了。你看，好，你看，好，我把它点一下，你看就仅仅只对这条边进行羽化，看到没有？好，那么这个呢是我们讲的钢笔工具的使用。OK， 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啊，这边呢有一个连续贝塞尔曲线，啊，自动曲线创新，在 CC 版本里面叫做连续贝塞尔曲线。好，那么当我们把它勾上以后呢，会出现一个怎样的变化呢？好，我们将这个蒙版1给删掉。好，选择回到钢笔工具。好，你注意看啊，当我点一下的时候是一个点，对吧？点两下。好，点3下，哎，我并没有通过鼠标去扯出一条曲线，但是你看我在往下点的时候，它会自动的帮我运算出曲线来了。你看每一条画出来的都是这样一个曲线，全部都是这样的曲线啊，就很有意思。这个叫做连续贝塞尔曲线。不过呢，如果你们用了这个贝塞尔曲线之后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把它变回来哦，变回来取消勾选啊，要不然的话你就说，哎，老师为什么我这个总是曲线呢？好，那么贝塞尔曲线，连续贝塞尔曲线它的设置跟贝塞尔曲线设置是完全一样的。好，那么通过这2节课的学习呢，我们来做这样的一个案例啊，给大家准备了2个素材，一个是橘子素材一个是木板素材。那么我们利用这2节课学习的知识点呢，来做一个把这个橘子放到这个木地板上面的效果。好，首先我们把木板素材拖拽下来，新建一个合成，然后呢，我们把橘子素材呢也拖拽进来。好，首先我们要去掉橘子的白色背景，很简单，我们用钢笔工具选择钢笔工具，然后选中橘子素材，对它进行抠图。
好，如果呢你这边看不清楚，可以将视图放大，然后再来一笔一笔的抠。那橘子的边缘有一点凹凸不平，当然没有关系啊，我们先来把它大致抠下来。你看，先不要急着去画下一个点，先把上一个顶点调整好，然后我们再去点下一个点。那么在做这种抠图的时候呢，友情提醒一下啊，我们可以靠内一点，但是不要把它靠外，不要露白边，这样等一下就会穿帮。我们尽量靠内一点，因为等一会儿呢，这个边呢，我们可以用羽化的方式呢去进行处理。好，首尾相连 ，OK， 这个遮罩就画完了。好了，那么我们把这个遮罩画完了以后呢，可以对它的边缘呢进行一点细节上面的调节。哪里呢没抠好，像这边就比较靠外了，你看白色的边都露出来了，所以我们要将它往里调一点点。好，点一下旁边，看一下整体效果，还不错。好，那么我们怎样能把它放置在我们的木板地上呢？为了不把我们的蒙版给碰坏啊，你这样你移动它不小心就把就变成这样子了，就很纠结。所以我们这边呢点击这个切换蒙版路径可见性按钮呢，取消蒙版的显示。好，回到选择工具来，好吧，就放在这里啊。好，那么现在橘子感觉是没有放在这个地板上啊，它飘在半空中一样，为什么？因为没有阴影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来做一个阴影，把橘子素材呢，我们给它填充啊，在这个效果预设里面，我们搜索填充。我们把填充添加在橘子素材上，当然在此之前我们要先给它复制一层，对不对？取名为橘子阴影。好，添加上填充，双击填充添加过来，或者是拖拽过来都可以。阴影的颜色是黑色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这里的阴影的话呢，好，选择一个黑色。然后下面呢，填充的话，我们要让它真实一点，我们不要让它是全黑，所以这里的阴影不透明度，我们可以稍微设置的降低一点点，让它透出来后面橘子的颜色。好，我们把阴影放在2号图层，好，把阴影进行图层的旋转，图层变换啊。垂直翻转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将橘子向下移动，打开它的位置 P。好，向下移动。OK， 现在还是不像阴影，对不对？我们要给它一个羽化，打开 F 键，蒙版羽化。好，现在就像多了。但是呢，这部分阴影呢是不需要的，对不对？不需要的啊。那我们给它再画一个遮罩。好，这里呢，我们选择钢笔工具吧。好，再画一个遮罩啊。好 ，OK， 那么我现在需要这2个蒙版，就是蒙版1跟蒙版2，留下中间相交的部分。那么是不是应该用到我们上节课学过的这个叠加方式啊？选择什么？交集，对吧？好 ，OK， 给我们的蒙版2呢也添加一个羽化。好，最后我们改一下啊，是感觉颜色啊，颜色不太对，我们改一下这个颜色，然后呢，把它的深度加深。好，这样子，这个颜色就正常很多啊，舒服很多。好了，最后呢，我们给我们橘子的边缘呢也添加一个羽化 ，F 键打开蒙版羽化，但是这地方羽化不要太大啊，一点点就可以了，主要是给它边缘呢稍微平滑一点点。好，那么这样的一个橘子放在木板上的效果呢就做好了，你学会了吗？